大家好，我们用电报呢都有一段时间了，经常呢在群里面会看到有人在问，说电报呢如何能够不翻墙、不运行 VPN 就可以使用。那今天呢我们就来简单说一下，这个方法其实特别简单，就是为电报添加他自己的代理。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先看看如何操作。在我的网站上，博客网站上，10月6号我发布过一篇文章，在这篇文章里面呢，介绍了2款代理服务器网站，大家也可以自己到 Google 上去搜索，或者是到我的网站上 bbsok.cf 去查找。我们先看一下操作，点击网站，我这是手机版，所以说看起来有点小，不要紧，我们把屏幕放大。点击 SOCKS List， 因为电报支持 SOCKS 的这个协议的代理，我们看一下，尽量找一个速度快一点的8577，这2个品质比较低，应该连接速度比较快。我们在这里长按，点击复制，这边我们自己要记一下，叫57292，57292，好。我们找到电报，在我们的这个页面上找到数据和存储，点击最下面代理设置，添加，复制57292，这是我们刚刚看到的端口，然后点对号，把使用代理点开。这个时候我们就看到显示已连接那我们再回来看看我们的电报的状态，我们可以正常的聊天，对吧？这样的话就非常简单。那么在这里面我们继续要解答一下，因为电报里面有很多的提供这个 SOCKS 5的这个代理的机器人，为什么我们不用电报里的机器人呢？因为我大概测试了一下，其实这些机器人很多发布的代理很快就会失效，而且呢，这些代理很多都是由机厂发布的，所以说在使用他们提供的代理的时候，我们在这个状态栏的上方会看到一行广告，我们可以就是能够点击过去访问机厂，其实它是一种广告性质的。既然是广告，而且还经常失效，所以说意义就不大。所以我建议大家呢自己呢去搜索 SOCKS 5这种协议的代理服务器，而且呢最好一次多添加几个，因为这些代理呢有可能有的时候会失效。为了以防万一，我们多添加几个。总之越多越好，它不至于同时都失效。好，就说这么多。如果大家觉得这个视频有用，那么请帮我关注、点赞，欢迎大家加入我们的家庭网络资源共享群。我们的电报 ID 是 homenet6，感谢大家。